下面该说到重点了。重点呢，那就是价格。这个点 com 产品入门是免费的，但是它的免费版功能很少，受到了很多限制。我们如果正常使用的话，就要购买它的更高级的版本。它目前有四个付费版，一个免费版，下面还有四个付费版。这一个呢是$4一个月，这是$8一个月，这是$25一个月，这是$45一个月，分别对应的是个人版、高级版、商务版和电子商务版。这个$25一个月，这都是美元啊，是购买一年的价格，就是你得买25×12，需要一次性投入$300才能享有一个月$25的这个价格，这是商务版。为什么说这么多的商务版呢？因为这个商务版它里面有一个功能叫安装插件、安装主题。对于 WordPress 网站来说，第三方的插件和主题才是这个平台的精髓。如果不允许安装插件，不允许安装主题，它也可以用，因为它这个里面提供了很多免费主题。但是这个免费主题啊，我看了一下，都比较的简单或者简陋，没有什么太好的，也有可能有好的，只不过我还没有遇到，欢迎评论。像我们一般说的那个叫什么 Awada 主题、什么 Newspaper 主题、 BSIM 主题、还有 The7 主题、还有 Astra 主题等等，这些都属于第三方主题，需要安装的。但是如果你使用的是免费版或者是个人版或者是高级版，都没有安装主题、安装插件的功能。那这个插件呢，最常用的插件就是那个 WooCommerce 插件，或者是别的像什么 SEO 插件、还有缓存插件等等。你至少要使用这个版本商务版，一年$300的商务版，才能拥有安装插件、安装主题的这个功能，才允许。那么话说回来呢，这个.org 产品就不一样了。还是以这个 SiteGround 主机为例，第一年我们花750人民币，也就大概$100。其实这个 SiteGround 主机它算贵的，还有很多便宜也还可以用的国外主机，还有国内主机都可以用，一年$100是有很多选择的。拥有了这个以后，在这个主机上面安装好了这个程序之后，是可以安装第三方插件和第三方主题的，这个是没有限制的。因为主机是我们的，但是左侧.com 这个方案主机 hosting 是人家.com 产品提供的，所以要受制于人。如果你用的是自己的虚拟主机，甚至自己的服务器，那就没有任何限制，我们想要多大就给开多大，也包括它的容量限制、带宽限制，还有它的浏览量、流量限制都没有限制，我们都可以随意调节。当然这也和价格相关，我们只说一个正常的一个区间。右侧.org 产品主机花了$100，它还需要一个$9的域名，成本加在一起也就$110。因为这个程序是免费的，我们第一年只需要$110就可以正常用了，以后每年都需要$110，只需要域名和主机的钱。但是左侧如果你购买的是这个商务版，你需要每年$300，所以说这个价格区别还是挺大的。如果你要懂得更多一些，你可以一次性购买的时间更长一些，这个主机的价格还会更便宜。